我是强尼先生。今天啊，我们要说的故事是《穿越世界的一条线》，作者是海因兹·温格尔，而翻译的人呢是郝广才，而出版社啊是格林文化实业股份有限公司。今天要说的故事啊，是有一支很神奇的笔，画出了一条直线，带着你去看野猴子、森林，甚至可以带着你闯入城市的丛林里哦。究竟我们会遇到什么样的故事呢？带着你们一起看下去吧。我是一条线，一条溜来溜去的线，我可以向后，也可以向前，可以方，可以圆，爱怎么变就怎么变。铅笔长，钢笔尖，躺在抽屉的中间，过着无聊的一天又一天。一只手出现，拿起笔画了一条线，这下每个人都可以看见，看见我这条线。一条线，一条像我这样的线，在你看见和不确定之间。我是新界线，我变成了非洲的火焰，童话森林的冒险。狮子王打呵欠，我把自己往前抛，来到野猴岛。野猴岛，猴子一大票。猴子不养猫，猴子不烤鸟，猴子不看报，猴子不赛跑，不炸薯条，不煎汉堡，一天到晚吃香蕉。猴子跳，猴子闹，猴子树上摇，吃饱没事滋滋笑。猴子不无聊，倒掉也能吃香蕉。在森林的角角，稀奇古怪可不少，跟着我来就知道。这条长长的漂亮的蛇被我一圈一圈围绕着，它仰着头，吐着舌，说 She's Mingo, She's Mingo。你长长的身体像一首唱不完的歌，你带给我数不尽的颜色，说不出的快乐。我偷偷溜走，我继续我世界旅游。我偷偷溜走，继续我的世界旅游，到处去交朋友。有肥牛吞铁球，有瘦皮猴骑扫帚，还有大象巴顿歌舞秀。我是线，长又直，我还想做更多事。你想不想坐火车的驾驶，跟着我去摩天大城市？地平线长又长，分隔陆地和海洋。白天是太阳的操场，夜晚是月亮的水床。我是大地最远的边，最深的谷，最高的山。只要你想得到，我都能变，样样我都能出现。冬天，当我在纸上，我可以是白雪的模样，也可以是结冰的池塘。这样，孩子就有了溜冰场。饭前溜个十八趟。我是冰，冰是我。我是小丑的钢索，
走钢索，花样多，忽左忽右，忽右忽左。高山高，白雪白，坐着雪橇跟我来，一滑滑到天山外，有谁比我快？跟着我往西，跟着我往东，跟着我高高到顶，变马戏团的帐篷，五彩的灯光闪不停，跟着我叮叮咚咚。聪明的蟹别铁公爵，给我打一个活结，我从这一页跳到下一页，好像庆祝狂牛节。狂牛翻筋斗，翻到99，迷宫小丑喝红酒，左边走啊右边走，看你能不能走到另一个出口。跟着我就能走到正确的路，跟着我大象不会碰到老鼠，跟着我星期四不会撞到星期五，跟着我青蛙不会找到公主，跟着我一起跳舞。线线线，我是线，平常线，一条自然的分界线，在空气和水之间，划分绿水和蓝天，小木船、游泳圈，鸭子划水看不见，蜻蜓翅膀有几片，通通印在水平面。青蛙岛也有线，我是蛙岛的边缘，我变一根晒衣绳，干净衣服挂当中，他们喜欢晒晒太阳，吹吹风。欢先生和欢小姐张着眼睛，正在做美梦。我真的好容易被感动，这样的幸福你懂不懂？现在我要安安静静，轻松松去找另一道彩虹。彩线先生要回家，回到他的线之家，美味的晚餐在等他。是不是披萨？不是 spaghetti 啊，意大利面也是长长的线吧。我把自己缠在线轴上，这是线休息的地方。如果你要进入梦想的走廊，不管有多疯狂，只要解开线头，跟着我继续想象。哦，看到故事的最后，这一条线可以创造出意大利面，可以创造出白雪，甚至是结冰。那各位小探险家们，可以利用一条线画出什么样子的作品呢？期待你与强尼先生分享哦。那我们今天的故事就说到这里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